开别克昂科威4驱的朋友们要注意啊，开到7、8万公里，容易出现一个后桥抖动异响的情况。今天这个车呢才跑了5万公里啊，我来带你看看什么问题。这个呢就是后桥来控制这个完成4驱的。它这个后桥出现抖动的情况啊，还有一点就是长时间从来没换过油，是放油螺丝，怎么还有黄色的东西呢？这里呢都是铁屑啊。原本啊是黄色的，现在变成墨色了，臭了，长沙臭豆腐还臭。这个是分解下来的齿轮啊，它这个齿轮呢全部磨出这种凹痕了。它这个响声啊，差速的时候，这个齿和这个齿咬合的声音啊，这个呢是改进过的了，里边的这个碳含量要比这个碳含量高，它碳多了之后啊，硬度就强了，要比这个新的从这个公里数上来说啊，要更加耐磨。刚才测量下来啊，这个新摩擦片和旧摩擦片的磨损啊是衰减了1/3，但是在使用上啊，性能就减少了至少50%。修好了之后啊，那就等于说比它原厂的新的质量还要好。对的，这个意思。咱们敢保吗？敢保啊，敢保3年。加入这个专用的直行汽油，它这里头有个单独的电机来泵这个油，里头有个活塞来推这个离合器片。它这个是液压油。由于昂科威后桥本身材料天生存在缺陷，所以呢抖动异响在所难免。建议大家要有保养意识，该换油换油，该打针打针，这样呢能降低故障概率。点赞加关注，修车不迷路。